想当初玉帝妹子私凡下界，与杨君匹配婚姻，生下儿男，可不就是你吗？休得啰嗦！说到二郎神，那当然是面白微须三只眼，手使三尖两人锋，一言不合就放狗，劈山救母大外甥。但是如果你到宋朝和人提起二郎神的话，他们可能会一脸懵逼地问：啊，杨戬是谁？这就是我们本期先要说明的3个前提：一，杨戬是二郎神，但是二郎神不一定是杨戬，事实上还有李二郎、赵二郎、许二郎、邓二郎等等等等，人物来源非常复杂。2，但是不管怎么说，虽然有可能受到了外来宗教影响，二郎神的的确确是中国土生土长的本土发源神明。3，而对于二郎神到底是谁这件事，则是一场持续1000年的，包括中央、地方、民间宗教等多方共同参与的大型撕逼战场。我们本期依旧分4个步骤吃瓜：一、二郎神的起源和发展；二、二郎神在全国范围内的传播；三、民间二郎神形象的兴起；四、二郎神的外形以及各种装备。首先要说到二郎神的起源，那真的是下了台的路易16，令人摸不着头脑。最早的一支源头要追溯到西南地区古老的川主信仰。川主包含了4层含义：四川之主、四川主神、四川的水利神、四川人的保护神。甘明峰教授认为，川主信仰是一种以治水为核心内容，以祖先崇拜为主要形式，以政府官员和广大民众为主体，流行于四川地区，并扩及西南和江南若干巴属移民聚居地的一种文化现象。所以理论上讲，它的辖区也包括重庆。在历史很长的一段时间里，川主信仰和二郎神信仰都是交织融合的，所以说到二郎神就不能不提川主，这个可以开个论文。有的人认为最早的川主可以追溯到古蜀之主残从、于福、杜宇，但是脉络最为清晰的则是都江堰的建造者，战国时代著名的水利工程专家，秦国蜀郡太守李冰。后世的川主庙中多以李冰或者李冰与李二郎父子为主要祭祀对象，但是根据我们目前考证到的来看，早期的川主信仰中很可能只有李冰，没有二郎。目前已知最早记载李冰事迹的史料有《史记》《汉书》《华阳国志》等，里面都没有提到有关李冰儿子参与治水活动。史料不行，那我们再看神话。有文字记载的附魔李冰治水事迹，要等到唐代卢俅的《成都记》，这时候的故事里依旧没有提到李冰的儿子。但是虽然我们看不到李冰的儿子，二郎神的信仰却已经初次现身。比如在唐开元年间崔令钦撰写的《教坊记》里，二郎神就作为曲牌名被记录下来。这里注意一点，和后世不一样，唐代的曲牌名则是根据实际的人物或者事迹创造，而且前后曲牌往往互有联系。二郎神的曲牌之后都和罪字关联，之前则是北门西、主羊头、河图神。结合上下文，我们可以知道他说的是二郎神醉打北门西的故事。我们正经来讲，这个系列的曲牌很可能是记述了二郎神信仰的祭祀活动，因为我们结合史料发现，二郎神这个神有个显著特点，那就是他非常喜欢吃肉，而且喜欢吃羊肉。本来羊嘛，作为祭祀山神之一出现在祭典上并不奇怪，但是我们根据宋代的二郎神祭祀史料来看，每年的祭祀活动大家都要宰个成百上千甚至过万只羊，这就离谱了。上一个要这么多羊的还是《山海经》里鱼刺山的山神，那位一顿要吃100只黑山羊，但哪怕100只也就只能算二郎神的零头而已。也就是说，这时候的二郎神信仰很可能属于一种发源于地方的民间信仰，而蜀地教坊更加直白，直接起名叫灌口神队，表演内容基本上围绕治水伏龙展开，所以这个时候的二郎我们可以称其为灌口二郎。虽然这位灌口二郎结合资料分析应该也是管水患的，但是这个灌口二郎还不能同李冰信仰紧密联系起来。但是不管怎么说，这也是历史上二郎神第一次以文字记载的形式出现。而真正把川主和二郎神合为一体的操作，还要等到唐朝完全凉凉后的五代十国，两个占据四川地区的割据政权，前蜀和后蜀。我们这里要记住一个知识点，那就是中国历朝的政府对于神的各种操作不外乎2种诉求：一是加强自身政权合法性，二是稳固在地方的统治力。基于这种诉求，前后蜀政权宣告了二郎神乃李冰次子这一现实，并且加封二者为王。从此二郎神便获得了官方政权的正式承认，并且变成了李冰的二儿子。这就是继灌口二郎后的新一代二郎李家二郎。直到后面赵匡胤打了过来，灭了后蜀，作为地方政权祭祀的2位神明，宋朝一看，李冰我认识，老熟人有编制，从轻发落，于是从5字王改成了3字王。再看二郎神，这是谁？直接夺取王号，官方文书只用灌口神做指代。但是你这么搞，老百姓可就不乐意了，于是乎他们反了。当然这个反造的其实不怎么及时，要等到北宋成化4年，赵匡胤自己都没了17年了。这个迟到了很多年的反，充分说明了人们为神诉不平的心思不大，接着为神诉不平的由头给自己打江山当皇帝的心思很大。
北宋崇化4年，也就是公元994年，王小波和李顺借助灌口神赛季之事申辩，发动起义，是要消灭大宋暴政，并且开创性的提出了消除贫富两极分化的目标口号。当然，这个起义在996之前就被扑灭了，因为这次起义，宋朝对灌口神的民间祭祀更是 PTSD， 屡次发文严令禁止，同时推动另一发源属地的神明紫铜神，也就是现在文昌司路弘仁帝君的前身之一。话说这个信仰发源地，我们还去过，以后可以单开一期来对灌口神的信仰实施覆盖。但是问题是，紫铜神他老人家主要责任范围不是管水患的。这里就有我们要记住的第2个知识点：舆论的高地，你不去占领，敌人就会占领。以此类推，当一个地方民间信仰在客观上无法被完全消除的实际情况下，你不利用，那有的是人利用。甚至到了宋仁宗天圣8年，也就是公元1030年，这距离8大人考上进士都过去了3年，四川地区依旧有人自号李斌神子做灌口二郎神像聚众谋反。于是乎，宋朝廷终于接受了现实，开始对其进行有宋一朝安抚地方的祭操之一，给灌口二郎搞编制，加封神号。那么问题就来了，我给你编制可以，但是你这个二郎到底是哪家的二郎？这就引发了一场持续1000年的大撕逼，以及继灌口二郎、李家二郎之后的第3个二郎赵家二郎赵玉。赵玉字仲明，传为隋唐时期的乐山师长，没错，就是最近经常被抢位置的乐山大佛那个乐山。最早提及赵玉的文献是《龙城录》，这本书是宋人贾托唐人所写，书里说赵玉和哥哥一起拜道人李煜为师，在青城山修道，曾愤然仗剑入水斩蛟，后又身骑白马显圣，一时香火鼎盛。这个赵二郎是怎么出来的呢？我们花点时间去看一看。这里是四川剑阁鹤鸣山，也是中国道教最早的发源地之一。注意，这里要和四川大邑县的鹤鸣山区分开。这里的鹤鸣山道教石窟寺及石刻是全国第7批国宝，这是我国目前最大也是最好的道教摩崖造像之一。作为道教的发源地之一，四川道教在中国和四川当地影响力巨大。赵玉传说发源的青城山更是道教名山，而且距离都江堰近到了打车都能控制在30块钱以内的程度。毕竟都已经是联合申报世界遗产的关系了，你的就是我的，大家携手共创美好未来不好吗？于是乎，赵玉作为道教推荐的二郎神候选人，横空出世参与竞争。这里要说一句啊，这不存在偷不偷人设这种道德性行为，借助当地部分传说来传播或者收编信仰，是各大宗教诞生以来就有的基本操作。从古到今，从东到西，从印度到北欧，从佛教到道教，从亚伯拉罕到太平天国，大家都是这么搞的，不存在谁指控谁这种事情。当然，一些口头撕逼咱们另说。也就是说，在宋廷加封之前，当地存在3种二郎势力，即灌口二郎、李家二郎、赵家二郎，并且各有族群背景和利益诉求。有人说，这不就一个虚头巴脑的神吗？怎么这么大阵仗？我们看这条文献，灌口神祠属人世之盛景，即因事有其者，必宰羊。1岁至4万口，依羊过程，纳税钱500，最终可得钱2万千，为公家无穷利。一个地方神无所谓，但是一个年入2000万的地方神，那可就有所谓了。面对这种情况，宋廷发挥了其体制天赋，和稀泥大法。仁宗嘉佑8年，也就是1063年8月，诏封郎君神为惠灵侯，并且着重强调神及李斌次子。这说明宋廷最终选择了有编制的李家二郎，反正你说他是不是吧？不是他就没编制，你自己选。这一波操作既把民间信仰纳入了编制，又强调了李斌之子的身份。于是乎，二郎神信仰开始以惠灵侯这一官方身份开始传播。比如在哲宗朝，二郎神的圣水买卖就在开封做得热火朝天，尤其是信道信得有点魔怔了的宋徽宗，改封昭惠显灵真人，将其编入道教谱系。诏令称此神能威震西北，保佑军队战胜西夏。毗沙门说：“好家伙，那我走呗。”同时，因为宋廷对道教的天然好感，也让他们对赵玉这个赵家二郎的形象流散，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所以往往让人们把清源真君赵玉、李斌及其次子惠灵侯混为一谈。一路加封之后，二郎神的神爵已经高过了他的官方父亲李斌。到了南宋，更是直接封为英烈昭惠灵显威吉王。了解宋朝神爵制度的同学应该知道，八字王的地位已经非常高了，毕竟再往上加就要加帝号了。注意，这个时候虽然人们会把赵二郎和李二郎混淆，但是明面上大家还是各归各的。赵与二郎神形象的大规模散布，要等到南宋和元朝大规模出现了二郎神戏剧。宋代民间存有关于二郎的数种剧目：二郎神变、亚谷二郎、变二郎窜、二郎神杂剧。然后在元代大爆发期间更是普遍，比如元代无名氏杂剧《二郎神醉射所魔镜》里，这里的二郎神就变成了赵玉，即玉帝派赵玉为嘉州太守，斩蛟有功于民，赐为灌口二郎神，号清源妙道真君。其
他的灌考二郎斩剑蛟、二郎神锁齐天大圣、新编连相搜神广记用的都是赵宇的人设。但是注意，赵家二郎的兴盛不代表李家二郎的消失。事实上，元代官方加封的二郎神依旧是李家二郎，以至于到了明代，人们都开始疑惑二郎神为什么有2个。但是不着急，因为最后的大赢家，大家都熟悉的杨家二郎杨戬马上就要出现了。和前2个二郎比，杨家二郎出现的有点莫名其妙，以至于清代文人著作及巴蜀碑文对川主二郎神信仰的黎正中，唯一例外的都否定奉祀二郎神杨戬的信仰。但是这也从侧面反映了民间存在这大量奉祀二郎神杨戬的行为，而这明显是因为《西游》和《封神》等一系列文学作品在民间的广泛流传。那么他们的杨戬形象来源于哪里呢？答案就是不知道。这种不知道其实在民俗学研究里很常见，就像你去问你老家的某些习俗，你问那就是不知道，然后再来一句反正大家都这么做，因为它往往约定俗成且没有明确的起源和文字记载。而二郎神杨戬的出现可能也没有具体的神话创作者，它也许来源于多地或多族群的共同创造，也可能源自某个古老信仰的残余，并且在传播和发展上一定是非官方的和非文字型的。所以对此有多方学者提出观点。李思纯认为二郎神本来面目是氐族的英雄人物，求持白马堤杨氏的领袖杨难当，作为氐人的牧神和猎神，其外形与二郎神的形象高度符合。而灌口作为二郎神信仰的发源地，也确实处于汉人与氐人的交流地区。黄之刚认为杨姓二郎是因为其治水的地方有杨麻江、杨墨等名称，故而姓杨。肖斌认为是历史上出现了一位杨姓人物或者相关传说，然后与二郎神的形象粘合后最终成型。目前能找到的一处杨姓二郎神的来源是明代的二郎宝卷。宝卷是在宗教和民间信仰活动中按照一定仪轨演唱的一种说唱文本，它是民间信仰的重要载体。对于宝卷的研究现在已成为了一门专门的学科。二郎宝卷全名清源妙道显圣真君医疗真人护国佑民中校二郎开山宝卷，没有太上不念哈，可能出自黄天教或西大神教这2个民间教派。目前的藏本年代较西游和封神的成书年代更早，所以后世作者的创作借鉴于此的可能性极高。二郎宝卷主体部分共24品，每一品即一个演唱段落，结构大致相同，以实心的南北曲和小曲开头，讲的是在灌州城有一人姓杨名天佑，左亲同林凡，受难48年，云花仙女下凡与之相遇，由此生下杨姓二郎。仙女因恋旧情私自下凡，违反了天条，于是花果山的孙行者将其困住，压于泰山之下，然后杨二郎就大显神通，等会儿。嘿嘿，真是风水溜溜转，30年河东30年河西啊！宝卷里面这个灌州城其实就是灌口，里面的杨二郎有开山斧、2刃刀、银弹金弓、升天帽、登云履、腾云驾雾、七圣护法、白犬护卫，这就是很完整的文学二郎神形象了，即天神二郎。毕竟人设里经常有个玉帝好外甥。天神二郎杨戬主要出现于古典神魔小说《西游记》《封神演义》和清末说唱艺术《沉香救母》中。当然我们要注意，这其中3个版本的杨戬是有所区别的，比如《封神演义》里面只说杨戬，从来没有提过二郎神这3个字，而我们印象里面的二郎神杨戬往往是这3个文学作品的形象融合。那么就是最后一个问题，他的3只眼、3尖2刃戟和1条狗究竟是怎么来的？首先是第3只眼，即雀庭神眼。事实上在宋元时期，二郎神在民间的主流形象还是普通的双目，目前来看直到清代中后期，二郎神3眼的形象才形成传播效应。事实上如果你去细看明刊本的西游和封神原著，里面并没有提及二郎神有第3只眼，直到乾隆一朝才出现了大量3眼二郎神的形象。所以这也是我们认为二郎神源自氐族猎神和仙教大神维什帕卡这2种理论不太可信的说法。最主要的原因是二者在四川地区兴盛的时候，二郎神的形象并不是3目，而到了3目大量出现的乾隆朝，二者的影响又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如果说其对二郎神的原初猎神形象和宰羊祭祀的传统有影响是可能的，但是作为其形象的直接来源或者3眼的来源是不太可信的。那么这3眼到底是怎么来的呢？纵览道教神谱，我们还能发现2位3眼名人，那就是王灵官和华光大帝马元帅。作为神界的晚起之辈，他们的爆发与得势与明永乐间道士周思德息息相关，后在明代宣德正统景泰诸帝推崇下得以传播。在我国很多地区的6月24，民间与二郎神诞辰同时举行火神雷神祭，而南游记等作品中的华光，其形象与二郎神极度相似。比如你看这些图，请区分出其中的二郎神和华光大帝。
所以一些学者认为三眼二郎神的形象是受到了2位灵官形象的影响。第二个，哮天犬。事实上，二郎神在宋朝就带有鹰犬，这可能源于其灌口神原初的猎神神格。毕竟灌口指的是现在的都江堰，这地方有田有水，还有大量的山地，具备供养一个猎神的需求和条件。但是一个狩猎用的犬为什么会变成哮天犬呢？实际上，哮天犬只是《封神演义》的神户，它在新编联象《搜神广记》里直接叫做犬，简单明了。在二郎神所齐天大圣里叫狗儿，在杂剧《西游记》里叫细犬或细狗，在小说《西游记》里也叫细犬，在二郎宝卷里叫白犬神獒，在狐狸园全传里叫吼天犬，而且《封神演义》里的哮天犬它是可以寄出去的。第三个，三尖两刃刀。我们已经说过，最初的灌口二郎神可能有猎神的神格，所以当初的他是不会拿着一柄三尖两刃刀上山的。以及驾鹰千犬对应的，则是便于狩猎的弓矢和弹弓。你以为他最开始是重甲，其实他是轻甲，这在文献里也多有记载，并且演变为当地的民俗活动。而后的斩龙赵二郎形象则多是白马持剑，所以可以说三尖两刃刀和杨戬版本的杨二郎差不多才是同时出现的。而且同时期的其他文学作品里也经常出现这种兵器。当然说到最后，对于二郎是哪家二郎一直处于第6度止于一种嘀嘀咕咕的争论中，甚至在现在相关的二郎神庙里，你也可以见到我们之前说的几种版本的二郎之一。所以我们不妨学习一下四川乐山的贾江二郎庙，中间的是李冰和灌州李二郎，左边的是赵玉灌口赵二郎，右边的是杨戬灌江杨二郎。没错，这是一座把赵二郎、李二郎、杨二郎3位二郎神一起供奉的庙宇，而这种看起来很奇怪的庙宇，可能恰恰才是中国二郎神信仰的真实反应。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我们下期再见。